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往昔柳前贤，回向于往昔柳前贤，祈请诸天仙佛菩萨，祈请诸天仙佛菩萨调节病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调节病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身心健康福慧增长，身心健康福慧增长，助其减轻病痛，助其减轻病痛，病魔折磨之苦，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得以早日康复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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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